养宠物最担心的事情就是怕它生病，因为它不能说话。前段时间发现土豆有一些行为异常，它老是很使劲地去挠自己的脖子。经过检查发现，原来是小家伙得了猫癣。但是由于疫情的原因，宠物医院都没有开门。经过了询问宠物医生之后，我们决定给土豆戴上了它的项圈，并且每天按时给它喷药。但是情况不但没有好转，反而还有所恶化。这个地方已经被土豆挠出血了。经过我观察发现，原来是因为它的这个项圈可以折下去，折下去之后，土豆的后腿还是可以挠得到这个地方，就把它挠破了，现在已经流血了，有一些严重了。现在已经给土豆换上了一个新的项圈，希望土豆可以早一些好起来，健健康康的，以后不再生病了。土豆土豆，你蹲在这里干什么呢？我又来告诉你消息啦，还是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。先说坏消息吧，坏消息是前天我们发的视频土豆的小屋，有好多粉丝留言说你的小屋还缺少很多东西，比如沙发呀、椅子呀等等等等，太多了。好消息是我已经从其中挑选了三样给你买下了，并且我决定以后你直播挣的钱全部花在你身上，用来买猫粮、零食，还有你的装扮等等。这个好消息你开心吗？以后你就要自己开始挣猫粮喽，加油！拜访邻居陈 TD 二，看我们的小怂包土豆，到别人家里了还要这样抱着。天天要搂着我，看看人家 TD 多乖，阿姨抱抱你行吗？嗯，你说什么？嗯。TD 傻了。哎，你怎么走了？哦，土豆生气了。好了。我吃了，你还有你不别吃了，先走一点。喂，干什么？他就其实也就前腿两条前腿上。哎，你看他把胳膊先给我。这里，你把手举起来，好乖啊！干嘛？干嘛？他看着我一看，给他这一块，把我搓一搓，就这一块，哎，我的这一块，疯狂搓一搓，洗洗脸，再一搓，不算了，这里。土豆的洗澡记三，你明显很干。好喽，吹好喽，肯多睡，不生气了哈。哎呦，还偷笑呢。很多粉丝问我，为什么感觉土豆总是很干净？土豆平时除了吃饭、喝水、睡觉、打小辣条，剩下都在舔毛，舔毛，还是舔毛。土豆真的是一只超爱干净的小猫咪啦。到了换季，猫咪疯狂掉毛的时候，土豆这么爱舔毛，干净是干净了，
但是舔掉的魔法都进入肠胃里了，所以我给土豆准备了这个兽医任务化毛膏。经常用这款添加了鱼油、菊粉纤维和益生元的化毛膏，可以帮助它温和排出毛发。它的配方对年纪小的小辣条更友好，是可以养胃的。兽医任务的化毛膏它也吃得很好，舔完毛后给土豆吃一点，过四五个小时左右去排便，就可以看出来便便里边有带着毛发。土豆真的是太干净太香了。是兽医任务，做干净的小猫咪哦。你认识土豆多久了？